根据国健署的估计，台湾10个囡仔内底都有一个是无到过出世的，而且因为是早产，所以这婴仔的气管还未生好，自出世就要接受真侪检查甲治疗。对家长来讲，爱开的所费是一般家庭的4倍，所以民间团体就呼吁政府，希望在医疗方面会当提供协助。 台湾去年囡仔出世的人数是有史以来上低。另外，按照国民健康署的统计，2022年早产的比例就占10%外，10年来增加1.5%。有家长指出，早产的婴仔因为呼吸功能甲器官也未发育完全，自出世就要接受济医疗的检查和治疗，后续也搁爱定期接受早期疗育，对一般家庭来讲负担真重。我们要租氧气筒，我们要租制氧机、租氧气血氧监测器。 然后后面每一次的回诊，医院的挂号费、诊疗费，应该说一次看医生可能就需要600、700的诊疗费加挂号费。一般正常人上班的薪水，1个月算3万好了，应该是会通通花在孩子身上。 拜五，国民党立委招民间团体医生等等，针对早产儿期低调开公听会。其中，早产儿基金会就指出，早产儿家庭在照顾囡仔费用平均起来是一般家庭的4倍，包括济自费的药物、营养补充品等等。基金会希望政府会当伫咧医疗方面提供民众补助。我们希望比较这些生活津贴的设计，能不能给他们是比较高的额度，让他们在一出生就可以很放心的接受 医院所安排的所有的治疗，不用因为家长医师提一项自费，他们心里就多一层纠结。针对补助的部分，卫福部是回应讲，一寡早产儿必要的自费药物和治疗，会个研究看讲要安怎优先列入健保的给付项目。另外，卫福部嘛会向临床医生加强宣导，若是伫咧儿童药物有欠，会当通报药物管理署，因会协助处理药物进口，希望互囡仔得到好的医疗照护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台北报道。